电影《风声》中被讨论最多的就是里面各种残酷变态、毛骨悚然的刑讯戏，不仅有量体之刑、被狗咬、老虎凳、针刑，还有不寒而栗的电刑。张涵予贡献了神级演技，全身的肌肉都在颤抖。王田香见电刑不管用，请来了六爷。六爷是用针高手，用刑前会在针上涂满放大疼痛的药水，绕着穴位扎下去，人往往生不如死。咱们都是自己人，以前常受您照顾，下手会有分寸的。轻松啊，呼一口气，轻松啊，大队长。张涵予演出了真实的生理反应，看得人毛骨悚然。3针下去，吴志国已经意识迷糊，甚至大笑了起来。老姜在哪儿？我在。见吴志国依旧嘴硬，王田香示意六爷扎下了第4针。一般人3针下去，认罪的认罪，画押的画押，这吴大队长真不是凡人。王田香问还有什么别的办法，六爷指了指头顶的百会穴，这针下去就是大罗金仙也救不了。开场的女帝下达就是没熬过，被活活扎死。就在六爷准备扎下去的时候，门外传来了李玲玉的叫声，她手里拿着一包3炮台香烟，说是从顾小梦被子里发现的。吴志国是被栽赃的，那到底谁才是老鬼呢？就在吴志国受刑时，顾小梦缝好了李玲玉的旗袍。按理说老鬼已经被抓出，但两个人的脸上没有丝毫的兴奋。李玲玉趴在顾小梦耳边说：“我知道你才是老鬼。”放心，我绝不会揭发你。顾小梦没有反对，反而让李明玉继续试衣服，随后指了指桌下，是窃听器。他用胶带将窃听器粘住，从阴影走到光明里。这一刻，他的身份终于要水落石出。两人走进厕所，关上房门。你什么时候知道？现在。顾小梦不想再瞒着他，承认自己和刘灵宗都是潜伏者。李明玉伤心欲绝，身边的姐妹、枕边的爱人都在利用自己获取情报。太可怕了！你们到底什么是真的？我真的把你当姐姐，把我当姐姐。我今天要是没查获，我还有命活吗？李明玉感到深深的背叛，昔日的感情就是在演戏。他愤怒地推开房门，准备去揭发顾小梦。非常好，我要是能死在你手上，无话可说。这也是顾小梦计划的一部分。李明玉揭发他，也就能洗脱嫌疑。你是个魔鬼！我只是在执行任务，我也不想走到这一步。李明玉陷入挣扎，还是选择保护顾小梦。既然吴志国已经被认定是老鬼，那就让他去当替罪羊好了。但让他没想到的是，顾小梦执意将消息传出去，错误情报是他提供的。如果同志们真去百草堂，一定会落入武田的陷阱。现在只有一个办法，就是你去举报我。我怎么可能去举报你？都什么时候了？情报比你的命还重要吗？啊，比命重要吗？啊，我要你活着。好不容易真面目相对，我真想和你聊上几天几夜，可是现在没有时间了，你知道吗？没有了。我求你，向他们举报我吧。得知真相的王田香赶紧将命悬一线的吴大队送去抢救。